啊，我见人家老吹牛，想什么内容？啊，美女起码无伫个啊。哎，我哦，就刚才当考虑啊，你赶紧搞生一个吼，出来和恁大吼，小耍一个。大，你交代我啥物哦，拢会用啊。啊，不过这件代志哦，我甲视频有参详过啊，阮拢也袂想欲这么紧就步入恋爱的坟墓啊。恁这少年的哦，是有够自私的呢，啊！啊，你喏生出来了哦，阮这老的斗气，到你是咧惊啥啊？哎呦，大啊！啊，你唔忙问，啊，不如家己较拍拼者，去谈个小恋爱，就浪漫的。哎，你进前到金马子啊，差一点仔就出人命啊！你无问题啊？哎，我早就哦看破红尘哦，啊！我命中注定哦，家多贫，铁扫手啊！哎，我是有几个查甫人哦，大家都安尼好干咧，啦。无你看，小辣椒，啊，我去杀着伊，啊，伊就死啊！啊，甲我混甲入棍，啊，若金胖诶，伊暗恋我，我煞无法度接受伊诶感情啊！哎，我看吼，还是煞煞去啦。我哦，迄爱情擦边球哦，投伤多啊啦，已经去用哦三振出局啊啦。大呀，啊人生还阁足久长呢，啊你即马就开始食菜念经啊，太早下定论了。哇，这还有美女呢，听话，在田中方向。哎呦，人是人客啦，你咧掠人金金看，真无礼貌呢。对，哎，我替你去讨电话。你卖乱来！你看，马上有人要跟你讨电话。无。欢迎光临，请问你？妈！妈呀！我来是。尤太太哦，哇塞，妈，你哪会当改变这么多啊？安怎，恁妈即马是不是跟那神女同款？嗯，罗山啊，刚要给我放轻松一下，所以找我去抓你。然后我着做几套，连头毛啊、指甲啊、造型啊，规拢做过啊，害我拄只哦，唔知要安怎行路。想讲，啊，拄仔伫路诶，大家一直回头看咧，看哦是倒一个大美女。啊，拄啊，毋是有人要甲你讨电话啊？高三，你讲对无？啊，迄是吼，阮一开伫遐连宵话啦。诶，啊，毋过吼，尹太太，你即摆吼，安尼装装的吼，真正完全变一个人，有够水的呢，吼。尹太太，啊，即摆吼完全是阮大的菜，你甲无爱，小可考虑一下阮大的啊。一点点啦，是嘞啦。迄白包黑白讲话，哎，我真正无要甲伊吃豆腐的意思啊！哥当，这嘛袂当怪你啦，连我这个后生哦，拢得要认袂出啊呢。哎，是讲嘛，我也是较关心哦，你较早穿着打扮，因为你即马看起来袂舒适 ，Rose 妈妈啥，我真正看袂惯习。什么 Rose 妈妈？恁妈哦是惊气质路线，妈妈啥拢脑汤甲伊比。好啦好啦，你拢莫去熬亏啊！你讲。倒饮料落山来一定啦。好，哥大，继续无闲啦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继续吼来看我笑。欢迎光临。What a goodness！ 你换一个造型 ，so charming。Thank you。你也较受伤。有较好。这位先生，啊，你讲话就讲话，唔免取笑我吼。啊，你若是要找粉味的，麻烦你去酒店，阮遮无买白酒给你吼。好啦，卖怕。阁当诶，这位是公爵，是我的人客，伊嘛是伊雷集团的总裁，伊袂对我安怎啦？原来。这位就是公爵 ，Eric 的靠山。公爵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以后就是阮餐酒馆的头家，也是高德建设的董事长高山高大。原来你就是高山，久仰大名。
真拄好，我拄好有一挂话吼，想要单独甲你开讲一下。你讲，包厢去准备一下。哦。阁当诶，啊是讲大家拢熟识，若要讲话直接讲就用啊，那得阁开包厢。无要紧，我嘛感觉是着实，熟识这个应该爱熟识啦。请，请。罗森，迄个档案已经金盆洗手啊，应该是被对公爵安怎哦？哎呦，这是因查甫人的代志啊！啊，而且啊，拄仔公爵旁边这么厉害，伊袂有代志啊。欧巴。